俄乌战争已经持续了1年零2个月了，在这次战争中呢，无数武器的作战效能得到确认，在这些武器当中，又以无人机的功能最为广泛。那么现如今，乌克兰在这次战争中都使用了哪些无人机呢？这场战争又会让未来无人机的发展走向何方？咱们接着往下看。在军用领域，无人机早已用于侦察监视、校射炮兵和对地面目标实施突击。然而，俄乌战争中无人机的运用却达到了史无前例的规模。除了专用的军事无人机之外，俄乌双方也都积极地使用民用无人机。他们有重量仅300克的微型无人机，也有几吨重的喷气式无人机。这些民用无人机往往被用于城市战、堑壕战。我们经常可以在网络上看到乌军某个商用无人机在对俄军装甲部队设伏时，无人机发挥了关键作用。根据北约的消息来源，在如今乌军使用的约7000架无人机当中，其中大部分是民用型号，通常经过改装后用于前线。最常见的是4旋翼无人机，滞空一般不超过40分钟，距离发射地点5到7公里，适用于前线使用型号的最低造价约为$1500。轻型民用无人机的价值在于可以由一个人在行李箱中轻松地携带，而其中最常见的品牌就是美国的 Otla Robotics 和德国的 X Dynamics。但是由于这些呢本是商用产品，生产厂家对无人机的飞行安全设定了限制，这也导致了这些无人机在战争中被限制了战斗潜力的发挥。改装后的民用无人机的使用战术也很简单，经常通过越野车把飞手、支援组和无人机运抵前线。无人机发现目标并实施状态，把其坐标发送给炮兵连，也用于校射火力和轰炸。而除了侦察之外呢，这种小型4旋翼无人机还可以携带小重量的手榴弹打击地面目标。如果无人机机体再大一些，它们还可以安装一些一次性的喷气式反坦克榴弹 M72， 或者是悬挂82毫米甚至120毫米的迫击炮弹。这样载荷的无人机能够给堑壕和战场上的俄军造成很大的麻烦，能够摧毁轻型野战掩体，打击装甲装备。比如66毫米的巨能榴弹 M72 能够击穿350毫米的军制装甲，82毫米的迫击炮能够高效毁伤半径30米内的有生目标。与4旋翼无人机相比呢，载重量更大的是6旋翼和8旋翼无人机。例如乌克兰的 Airezga 公司使用进口配件组装了 R18 8旋翼无人机，造价$2万。根据开源信息呢显示，该无人机能够滞空40分钟，其标准载荷是2枚 RKG-1600 反坦克巨能炸弹。这巨能弹药呢能够击穿先进坦克相对较薄的顶部装甲，直接命中时能够击穿厚度超过250毫米的军制装甲。在战争初期呢，由于受到俄军导弹突然打击，乌军损失了大部分用于对战场进行监视、侦察和校射炮兵火力的无人机。但是在2022年5月，乌军签署了一系列军用无人机采购合同，总价值高达$800万。根据2022年8月的状况，为这一目的呢，已经投入了$2000万，与多个公司签订供货合同。说完商用无人机，我们再来看一下乌军现在使用的自杀式无人机。图141可以说是前一段时间最火的自杀式无人机了。这架无人机来自于上世纪80年代的苏联，是一款由苏联图波列夫设计局设计的中程高亚音速无人侦察机。后续呢，因为苏联解体之后，该机的部分生产资料留在了乌克兰的哈尔科夫飞机制造厂，也因为这样能够让乌克兰空军有着一批存货，以此组建了一个独立远程的无人机旅。为了更好地打击俄军，乌军拆除了无人机上搭载的各种侦察电子设备，再安装战斗部，将其改装成自杀式无人机使用。在2022年12月，图141无人机就袭击了俄罗斯腹地的恩格斯空军基地，造成了2架图95战略轰炸机受损，3名军人身亡。而该基地呢，距离乌克兰边境的距离分别达到了750公里和500公里。除此之外，该型无人机还屡次向莫斯科发起进攻，虽然最终都没有成功，但是也足以让俄防空部队难受一阵了。不过毕竟图141现存可用数量极其有限，乌军每次只能凑出1到2架，进行零星的攻击，起不到太大效果。不过澳大利亚提供的直板无人机或许可以成为乌军无人机作战的新思路。这种名为
Carver PPDS 的直板无人机看起来极其简陋，机身和机翼呢全部由涂蜡纸板制成，结合处呢用橡皮筋固定，看起来就像简单的航模一样。但是呢，它却可以发挥出不小的作用。该机最大航程为120公里，可以携带小型炸弹，而且具有一定的攻击能力。澳大利亚军方表示，由于 Carver PPDS 制造材料非常简单，使用方法也很容易，我们可以为乌军持续提供类似的装备。它不仅具有欺骗性质，还可以为乌克兰军队的后勤、侦察、运输活动提供支持。而且对于乌克兰军队而言，这种一次性的消耗装备虽然不足以成为主力，但在制作材料上的想法却是很值得借鉴的。如今乌军试图使用无人机反击的趋势很明显，但是自家的图141的数量却无法支持持久作战。在这种情况下呢，乌军参考 Carver PPDS 使用简易材料制造低成本、低雷达反射截面积的无人机，将会是一条行之有效的道路。毕竟对于俄罗斯当前的反无人机体系而言，想要全境拦截无人机，那无疑是不可能的。假如乌军将批量生产的木质、纸质无人机通过数量解决单机载弹量不足问题，在发动反攻时放出，那造成的战果将会十分丰厚。除了直板无人机之外呢，乌克兰还拥有美国援助的弹簧刀系列无人机。该无人机是由美国的 AeroVironment 公司开发的微型巡航弹药无人机，体积十分娇小，一个背包就能放下。一旦射手认为目标值得攻击，弹簧刀就会收起机翼，变身小型的巡航导弹和对方同归于尽。该无人机主要是依靠电池来提供动力，而且它还安装有一个摄像头，一个获取目标的全球定位系统，使其在投入使用的时候呢，可以马上将身边的图像传输至地面控制系统，从而减少交战时间线和操作员的认知负荷。而弹簧刀无人机的运营商还能提供实时视频下行链路，以便集中查看运营区域，并且能够在一个荧幕上对弹簧刀无人机的摄像头进行场景匹配。除此之外，该无人机还可以迅速接收指令，并自主锁定目标单位，在对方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就进行精准打击。而且该无人机也有普通无人机的制空功能，能够在半空停留。经过一次更新迭代，目前弹簧刀无人机有300型和600这两种类型，前者呢可以用来打击俄军指挥官，后者则能够用来对付装甲目标。不过由于该型无人机制空时间比较短，所以作战半径也很有限。为此呢，美国军工企业又特地的为乌军研发出了新款无人机，也就是凤凰幽灵无人机。该型无人机的外形和弹簧刀类似，在制空时间上有大幅度提升，能够飞到更远的区域对敌军进行打击。TB2 无人机是乌克兰目前获得的察打一体无人机当中比较有代表性的一位了。一整套的 TB2 的作战系统包括6架无人机、2部地面控制站、3部地面数据终端、2部远程视频数据终端以及配套地面使用的车辆。而乌克兰装备的 TB2 最引人注目的战果是5月上旬的蛇岛战役中创下的。该型无人机曾对乌军的苏27战机向岛上俄军目标进行的轰炸进行了观测和记录，并且还帮助修正了车载自行榴弹炮等远程火力对岛上俄军的炮击。TB2 在蛇岛战役前后呢，共击沉了2艘俄军的猛禽级快速攻击艇和1艘隶属于俄黑海舰队的11770型岩羚羊级高速登陆艇。或许是觉得这种无人机十分好用啊，在1个月前，乌克兰议会做出了一项历史性的决议，他们正式批准了一项为期2年的国产无人机国防采购项目，加速国产无人机研发和列装计划，还计划投入5.41亿美元，用于推进国产无人机的研发。乌克兰国防部还表示，目前已经收到了来自乌克兰本土制造商的75种不同类型无人机列装申请。目前已有数款无人机进入战场实战，其中呢，乌克兰最现代化的无人机之一是 Lelika 100，是位于乌克兰中部第聂伯罗的无人机系统制造商德维罗公司开发生产的全自动无人机系统。Lelika 100无人机呢，是乌克兰研制的小型战术侦察无人机，可常规起降，也可以垂直起降，采用模块化设计，2个人在5分钟内就可以组装完成，最大起飞重量5.5公斤。
最大续航时间 2.5 小时。自从俄乌战争爆发以来，该型无人机在引导火力打击中呢屡见奇功。如今在扎波罗热方向，乌军已经开始了局部反攻，而无人机将会成为反攻中最适合打击俄军后勤的武器。总的来说呢，虽然以上这些无人机的性能特点各不相同，可以承担包括侦察、监视、打击和防御等不同的任务，它们的出现对俄乌战争的规模和方式产生了巨大影响，使得作战变得更加复杂和危险。而这些无人机也必将成为后续乌军反攻的关键。除了正面战场之外，无人机还可以帮助乌军进行扫雷。根据乌克兰的估计，多达约16万平方公里的土地能被地雷污染。想要清除这些爆炸物需要数年，甚至可能是几十年，而且地雷不会甄别士兵和平民，而且战争结束后呢，也仍有危险。目前，加拿大无人机制造商 Dragonfly 正在为乌克兰的扫雷团队提供一些无人机。这些无人机呢，配备了一套传感器，可以绘制疑似雷场区域的地图。该公司的 CEO卡梅隆切尔表示，自家的无人机可以结合多种传感器的数据，能够从杂波中找出地雷，而后续的清扫呢也比较简单。乌军完全可以使用一款小型无人机向雷区投放弹药，借此清扫这片区域，而且无人机不受地形变化的影响，不会被地形困住，要比扫雷车更有优势。显然，此次的俄乌战争也让各国更加清晰地看到了无人机作战的发展方向。在未来，无人机甚至将具有执行多种任务的能力，可以同时执行侦察、监视、突击、支援，甚至是搬运物资的任务。另外，这次战争中的小型无人机在执行作战任务时，仍采用的是爆炸物自由落体的简单攻击方式。若集成更加优异的武器系统，比如激光导弹、电磁炮等，那么在未来，无人机在执行攻击任务时，就能实现更远距离的精确打击和更好的毁伤效果，也可以对多个目标进行快速打击，提高攻击效果和精度。而且在这么多国家的帮助下，乌军无疑已经成为现代战争中使用无人机的一把好手。或许在俄乌战争结束之后，乌克兰的无人机将一跃成为世界一流水平。大家最喜欢以上哪一款无人机呢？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喜欢本频道的朋友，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我们下期再见。